大家好，今天用茄子跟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吃的做法，天天吃都不腻，出锅比肉还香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2根长茄子，长茄子的肉质比圆茄子更嫩，更加的好吃。我们把茄子切去根蒂，然后给它切成滚刀块。切好的茄子放入盆中，加入1勺食盐，再加入少许的白醋。加入食盐和白醋，可以防止茄子氧化变黑，然后把茄子浸泡10分钟。接下来我们准备1个青椒，切成滚刀块，切好后放入盘中。1个红椒改刀切成片，5毛钱的五花肉切成片，再切成条。4个大蒜拍散，切成末。切好后放入盘中。10克生姜拍散切成末。几根小葱切成段。我们的茄子泡好了，捞出控水。茄子中加入1勺食盐，用手抓拌均匀。让茄子均匀的裹上食盐，然后放一旁腌制10分钟，腌出茄子的水分。接下来我们调个料汁，碗里边加入2勺生抽，1勺蚝油，1勺香醋，适量的食盐，少许的白糖提鲜，加入半勺玉米淀粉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用勺子搅拌均匀，先放在一旁备用。我们的茄子已经腌好了，然后用手把茄子使劲的挤一挤，把里面多余的水分挤干，这样我们在煎茄子的时候就不会吸油了，而且更入味。茄子中加入适量的玉米淀粉，用手抓拌均匀，让茄子均匀的裹上一层淀粉，最后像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接下来锅中加少许的油烧热，然后把茄子倒入锅中，开小火把茄子煸炒一下。煸炒过的茄子吃起来更香，煸炒时茄子表面的淀粉会糊化，所以不管怎么炒都不会吸油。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把茄子炒燃炒至表皮微黄就可以了。好了，盛出备用。然后下入切好的五花肉，把五花肉炒出香味，炒出油脂。然后下入姜蒜，炒出香味，再下入青红辣椒，翻炒至断生，再倒入煎好的茄子，把调好的料汁也加进来，然后开大火翻炒，让茄子吸足料汁的香味，大约翻炒30秒，炒至汤汁变浓稠就可以了。然后下入葱段，翻炒均匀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出锅，装入盘中。一道美味的烧茄子就做好了。夏天做一盘，特别的开胃又下饭。这样做的茄子鲜香入味，不发黑也不吸油，配上1碗米饭，别提有多香了，连吃2大碗都嫌少。喜欢的朋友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